你敢相信吗？一纸停火协议，墨迹未前，美国与以色列竟早已磨刀霍霍，暗地集结大军，准备对伊朗发动毁灭性第二击。纽约时报独家爆料，美以高层密会，军队全线动员，作战方案敲定，最快下周就会开战。中东大地战云密布，火药味浓到窒息，全球局势惊涛骇浪，经济崩盘，危机迫在眉睫。这不是演习，不是威慑，是真刀真枪，精心策划，即将引爆的全面战争。以色列现场高层亲口证实，所有部队进入一级戒备，弹药油料全部到位，特种部队潜伏伊朗境内，只等一声令下。为什么停火仅1个月，美以就迫不及待要再次开战？为什么全球反对声浪滔天，他们依旧执意孤行，不惜点燃第3次世界大战导火索？为什么目标锁定伊朗？背后到底隐藏着怎样的地缘阴谋、能源野心、权力算计？今天我要揭开这场战争最惊人、最黑暗、最震惊世界的内幕。开场前赶紧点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后面全是主流媒体封杀、不敢报道的真相。错过这部，你永远看不穿美以的邪恶野心。第一章，铁证如山，纽时独家曝光，美以密谋再攻伊朗，作战计划全泄露。时间回到2026年5月16日，美国顶级权威媒体《纽约时报》突然抛出震惊全球的独家报道，美国与以色列正进行4月停火以来最密集的军事准备，计划最快下周对伊朗发动新一轮大规模打击。报道援引2名中东高级官员、多名美方内幕人士消息，内容绝对真实，细节全部曝光，没有半分虚假。1. 军事部署全面到位，5万大军，双航母包围伊朗。美以联军早已在中东完成有史以来最庞大的军事布局。美国5万精锐部队进驻中东，2艘核动力航母战斗群部署波斯湾，12艘驱逐舰环绕伊朗海域，数百架 F-35战机隐藏军事基地。以色列全国进入紧急状态，数千辆坦克集结北部边境，特种部队潜伏伊朗境内，在伊拉克沙漠秘密修建专攻伊朗的空袭基地。2. 3大作战方案敲定，毁灭性打击目标明确。美方高层向《纽约时报》透露，最终作战方案已敲定3个致命选项，个个都要伊朗命。方案1，大规模地毯式轰炸，出动数百架战机，全面轰炸伊朗核设施、军事基地、炼油厂、电力系统、交通枢纽，彻底摧毁伊朗战争潜力，让伊朗回到石器时代。中国新闻网。方案2，特种部队突袭夺取核材料，派遣数千名精锐突击队渗透伊朗地下核设施，夺走高浓缩铀，销毁核设备，暗杀核科学家，一劳永逸解决伊朗核威胁。方案3，夺取波斯湾关键石油岛屿，出动海军陆战队强行占领伊朗哈格岛，伊朗最大石油出口枢纽，控制全球石油命脉，掐住伊朗经济咽喉。3. 以色列现场确认，部队1级戒备，随时准备开战。以色列第12频道随后跟进报道，引述以方高级官员亲口证实，以色列全军进入1级戒备，弹药、油料、物资全部到位。特种部队已潜伏伊朗境内24小时待命，只等华盛顿一声令下。这名官员毫不掩饰地说，美国人很清楚，与伊朗的谈判已经彻底破裂，没有任何回旋余地。我们正在为持续数天到数周的激烈战斗做准备，24小时内就会有最终消息。4. 特朗普公开放话，对伊朗耐心耗尽，4月停火只因巴基斯坦。美国总统特朗普5月15日在空军1号专机上接受采访，公开承认，我对伊朗的耐心已经彻底耗尽，4月叫停对伊朗打击，只是因为巴基斯坦的请求，不是我自己想停。这句话赤裸裸暴露真相，4月停火只是暂时缓兵之计。特朗普从一开始就没打算放过伊朗，战争迟早要打。从《纽约时报》独家爆料，到以色列高层现场确认，再到特朗普公开放话，铁证如山，不容辩驳。美以密谋再攻伊朗，不是谣言，不是威慑，而是即将发生的事实。第2章，停火假象。4月停火从头到尾都是骗局，美以从未放弃战争野心。很多人以为4月美伊达成停火协议，中东局势终于缓和，和平终于到来。但真相残酷到令人发指，4月停火从头到尾都是美以精心设计的骗局、缓兵之计。他们从未放弃战争野心，从一开始就准备再次开战。1. 停火协议签订当天，美以就开始秘密备战。
2026年4月7日，特朗普宣布与伊朗达成2周停火协议，全球欢呼，已为和平到来。但没人知道，就在停火协议签订当天，五角大楼就秘密下达备战命令，开始向中东增派军队，调动航母，部署战机。以色列更是第一时间行动，在伊拉克沙漠秘密修建针对伊朗的空袭基地，调派 F-35战机进驻特种部队，潜伏伊朗边境。所谓停火，只不过是给美以争取时间，完成军事部署，做好战争准备的幌子。2. 谈判只是表演，美以从一开始就没打算和平。4月停火后，美伊展开间接谈判，全球以为外交途径有望解决争端，但实际上美以从一开始就没打算谈判，没打算和平。所有谈判只不过是拖延时间、掩盖备战的表演。特朗普公开蔑视伊朗方案，把伊朗提出的14点书面和平方案形容为垃圾，宣称没读完就扔了。美方谈判代表态度强硬到极点，要求伊朗必须拆除所有核设施，转移所有浓缩铀，永久放弃核技术，否则一切免谈。这种条件，伊朗绝对不可能接受。美以心里比谁都清楚，谈判从一开始就注定破裂，战争才是唯一选项。3. 伊朗看透阴谋，紧急求助中俄，却难挡战争脚步。伊朗当局早已看透美以的邪恶阴谋，知道停火是假，备战是真，战争即将来临。伊朗外长阿拉格齐紧急出访中国，俄罗斯公开表示欢迎中国发挥作用，寻求中俄支持，共同抵御美以侵略。伊朗外交部发言人巴盖伊明确表示，德黑兰正就众多事务与莫斯科、北京保持密切联系，寻求军事、外交支持。但面对美伊绑大军事压力，精心准备的毁灭性打击，伊朗纵然有中俄支持，也难以阻挡即将到来的战争风暴。第3章，激邪恶动机。美以为何非要灭掉伊朗？三大野心个个都要全球命脉，所有人都在问，美以为什么非要灭掉伊朗？答案很简单，伊朗挡住了美以的地缘野心、能源霸权、全球利益。灭掉伊朗，美以就能称霸中东，控制全球石油，巩固世界霸权。1. 摧毁伊朗核能力，消除以色列生死威胁。以色列最大的恐惧就是伊朗拥有核武器，把以色列从地图上抹去。伊朗核计划持续推进，浓缩铀丰度不断提高，即将具备制造核武器的能力。对以色列来说，伊朗核威胁是生死存亡的头号大敌，必须彻底摧毁，否则以色列永无宁日。中国新闻网。所以纳坦雅胡执政数10年，最大目标就是消灭伊朗核设施，瓦解伊朗核能力，不择手段，不惜发动战争。中国新闻网。2. 控制全球石油命脉，垄断能源市场，收割全球财富。中东是全球石油心脏，伊朗拥有全球第4大石油储备，控制波斯湾重要航道，扼守霍尔木兹海峡，全球石油运输咽喉，全球30%以上石油经此运输。只要灭掉伊朗，美国就能彻底控制中东石油，垄断全球能源市场，随意操控油价，收割全球财富。以色列也能借机扩大在中东影响力，控制石油资源，获取巨大经济利益。这场战争本质上就是一场能源战争、财富掠夺战争。美以要的不仅是伊朗政权，更是伊朗的石油、伊朗的财富、全球的能源霸权。3. 消灭反以势力，称霸中东，牵制中俄，巩固全球霸权。伊朗是中东最大反以、反美势力，坚决支持哈马斯、黎巴嫩真主党等反以武装，长期与美以对抗。灭掉伊朗，以色列就能消除中东所有敌人，彻底称霸中东，巩固区域霸权。美国则能拔掉中东最后一颗钉子，完全控制中东，牵制中俄，阻止中俄势力进入中东，巩固全球霸权。对美以来说，伊朗的存在就是他们称霸全球的最大障碍。只有灭掉伊朗，他们才能高枕无忧，为所欲为。4. 转移国内矛盾，挽救执政危机。美国国内经济衰退，物价飞涨，失业高企，社会分裂，民怨沸腾，特朗普支持率岌岌可危。以色列国内，纳坦雅胡面临腐败指控，执政联盟脆弱，支持率低迷，随时可能下台。发动对伊朗战争，是美以领导人转移国内矛盾，挽救执政危机，凝聚民心，提升支持率的最佳手段。只要战争爆发，美国民众的注意力会从国内危机转向外部敌人，特朗普支持率会短暂回升，以色列民众会团结在战时领袖周围，纳坦雅胡暂时逃过政治危机。这场战争对美以领导人来说
是一场只赚不赔的政治赌博，输的是伊朗，是全球民众，赢的是他们的权利、地位、利益。第4章，战毁灭性后果。战争一旦爆发，全球将面临3大灾难，无人能够幸免。美以只顾自己野心，不顾全球安危，执意发动战争，但他们不敢告诉你的是，战争一旦爆发，将引发毁灭性连锁反应，全球将面临3大灾难，无人能够幸免。1、全球石油危机，油价飙升，通胀失控，经济崩溃。伊朗控制霍尔木兹海峡，全球30%以上石油经此运输。战争爆发后，伊朗必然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攻击波斯湾石油设施，炸毁油轮。全球石油供应将瞬间中断，油价飙升突破200美元每桶，甚至更高。全球通膨将彻底失控，物价飞涨，货币贬值，股市崩盘，债务危机爆发，全球经济陷入大萧条，数亿人面临失业、贫困、饥荒。2、中东全面战争，地区陷入火海，难民潮席卷全球。战争爆发后，伊朗绝不会坐以待毙，会全力反击，导弹与覆盖以色列全境，攻击中东所有美军基地，支持反以武装发动全面攻击。以色列将陷入全面战争，全民皆兵，特拉维夫等城市变成战场，大量平民伤亡。美军在中东的数十个基地将遭到导弹攻击，损失惨重。黎巴嫩、叙利亚、约旦、沙特等周边国家将被卷入战争，中东彻底陷入火海，数百万平民伤亡，数千万人流离失所，难民潮席卷全球，引发人道主义灾难。3、第3次世界大战风险飙升，中俄被迫参战，全球毁灭危机。伊朗是俄罗斯、中国在中东的重要盟友，中俄早已明确表示坚决反对美以军事打击伊朗，不会坐视伊朗被灭。战争爆发后，伊朗向中俄求助，中俄必然出手相助，提供武器、情报、外交支持，甚至直接军事介入。一旦中俄与美以直接军事对抗，第3次世界大战将全面爆发，核武器随时可能被使用，全球将面临毁灭性灾难，没有人能够幸免。美以为了自己的野心，不惜把整个世界推向战争深渊、毁灭边缘。这种行径自私、邪恶、反人类，令人发指。第5章，伊朗绝地反击，手握3大杀手锏，美以不敢轻视，战争结局难料。很多人以为伊朗实力弱小，面对美以联军不堪一击，必败无疑。但实际上，伊朗绝非软柿子，手握3大杀手，兼实力强大，战斗力惊人，美以不敢轻视，战争结局难料。1、导弹雨覆盖以色列，瞬间瘫痪以色列。伊朗拥有超过3000枚各类导弹，射程覆盖以色列全境、中东所有美军基地。这些导弹数量庞大，种类齐全，精度不断提高，部分具备核打击能力。战争爆发后，伊朗将发动导弹与饱和攻击，数千枚导弹瞬间覆盖以色列全境，轰炸城市、军事基地、机场、港口、电力设施，瘫痪以色列，造成大量平民伤亡。以色列铁穹防空系统面对数千枚导弹饱和攻击，根本防不胜防，必然被突破，以色列将陷入一片火海。2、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掐住全球石油命脉。伊朗拥有强大的海军力量，大量导弹艇、潜艇、反舰导弹，专门用于控制霍尔木兹海峡。战争爆发后，伊朗将立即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部署水雷，出动导弹艇、潜艇攻击过往油轮，切断全球石油运输通道，全球石油供应将瞬间中断，油价飙升，经济崩溃。美以虽然控制中东石油，但无法运输，同样遭受巨大损失。3、中东反美反以势力联合反击，美以陷入人民战争。伊朗是中东反美反以势力的核心领导者，长期支持哈马斯、黎巴嫩真主党、伊拉克什叶派武装、叙利亚政府等数十个反美反以组织。战争爆发后，这些组织将在伊朗统一指挥下发动全面反击，袭击美军基地，攻击以色列目标，发动游击战、自杀式袭击，让美以陷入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。美以虽然军事装备先进，但面对全民皆兵、无处不在的游击战，将付出惨重代价，陷入战争泥潭，无法自拔。第6章，全球反抗浪潮，世界各国齐声谴责，美以陷入孤立，正义即将到来。美以执意发动战争，遭到全球绝大多数国家强烈反对，齐声谴责，陷入前所未有的孤立境地。
一、中俄坚决反对，明确表态，绝不允许侵略伊朗。中国、俄罗斯先后发表声明，坚决反对任何国家对伊朗发动军事打击，坚决维护伊朗主权、独立、领土完整，坚决维护中东和平稳定。中俄明确表示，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，阻止战争爆发，保护伊朗安全，绝不允许美以侵略伊朗。二、欧洲各国反对，拒绝支持美以军事行动。欧洲多数国家公开表示反对军事打击伊朗，主张通过外交谈判解决争端，拒绝参与支持美以军事行动。德国、法国、意大利等国多次呼吁美以保持克制，不要激化矛盾，回到谈判桌前。三、阿拉伯世界强烈反对，拒绝成为美以帮凶。绝大多数阿拉伯国家坚决反对军事打击。伊朗认为这是对阿拉伯世界的侵略，会引发中东大灾难。沙特、埃及、阿联酋等国虽然与以色列关系缓和，但明确表示不会支持美以军事打击伊朗，拒绝成为美以帮凶。四、全球民众抗议，反战浪潮席卷世界，全球各地民众纷纷走上街头，举行大规模反战抗议示威，强烈谴责美以战争阴谋，呼吁和平，反对战争。美国、以色列国内也爆发大规模反战抗议，民众反对政府发动战争，不愿意为了少数人的野心付出生命代价。结尾句怒吼：战争没有赢家，和平才是全人类共同期盼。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揭开了美以密谋在攻伊朗的惊天真相，从《纽约时报》铁证曝光到以色列现场确认备战，从停火骗局的内幕到美以邪恶野心的剖析，从战争毁灭性后果的预警到伊朗绝地反击的实力，从全球反抗浪潮的兴起到正义必胜的信念，这场战争从头到尾都是美以为了一己私利发动的一场邪恶、自私、反人类的侵略战争。战争一旦爆发，没有赢家，伊朗将饱受战火蹂躏，民不聊生；美以将陷入战争泥潭，损失惨重；全球将面临经济崩溃、能源危机、难民潮，甚至第三次世界大战的毁灭性灾难。我们坚决反对战争，呼吁和平；我们坚决反对霸权、侵略、自私、邪恶；我们坚决支持伊朗维护国家主权、独立、领土完整；我们坚决呼吁美以立即停止战争准备，回到谈判桌前，通过外交途径解决争端。最后，赶紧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看清美以的邪恶面目，看透这场战争的血腥阴谋，加入反战行列，守护和平与生命。记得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后续我会记，续带你拆解更多全球深层事件，揭露更多不为人知的黑暗内幕。